另外，我们再来补充一点，就是有些患者哦，不能不能趴着，他只能呃坐着，坐着或侧躺。侧躺的时候，一般最常用，当然也有手肘还是可以顶进去，所以最最不得已才让他坐。一般要不如果他能够侧躺，我们也比较好做，哦，虽然没有趴着。 那我们还是可以比较顶进去。我们来看，如果患者侧躺的时候，我们哦就还是一样，手肘为主，手肘就这样，然后身体往前顶进去，然后就可以这样，好、哦，然后顶进去，身体一定要蹲下来，这样才能够垂直的顶进去，这样力量才能出来。你绝对不要这样，这样就没力了。身体蹲下来。 它顶进去，这样力量非常大，所以这也算是一个补救了。出去的时候你也可能没有整级床，那也是这样。哦，在床沿的旁边，你就可以这样顶进去。那这一手也是一样，可以顶进去。好，另外还可以，这个躺下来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用前头法。好，比如我做给大家看。 好，这时候前头法也可以用。那这时候，你看前头法它的应用面不大，我认为只有在像侧躺还有患者坐的时候才会用到前头，因为它面积大，比食指还面积大，然后刚好顶在脊椎旁，哦，这样一次就可以做的面积就这么大，所以也比较方便，所以它是这样。这里一定要动上下。 好，这个这个也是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呢？有时候用手肘，有时候又用前头呢？因为你单一个方向你会做得很累。然后有时候他已经会侧躺，又不能趴着，表示他身体情况已经很差了。好，这时候你可能要用比较久的时间，所以不要用单一的姿势，所以才要变化。那这时候我最常用的就是这两个，还有前头法。当然，偶尔我还是会用。 玩骨啦、啊，这个这个也，因为它这个很方便啊，玩骨任何一个动作好像都可以尝试着这样做，好、啊，那前头这时候也可以用，好。เนื、这个、้อหาในคลิปวิดีโอนี้เพียงเพื่อเป็นการอ้างอิงเท่านั้นแนะนำให้เรียนรู้จากจิตอาสาผู้มีประสบการณ์ในการปฏิบัติจริง